大家好，我是娜娜。大家好，我是二郎。今天为什么这么晚更新啊？因为白天我们也有一些事情，去了一趟县城，然后就回来就已经六点多钟了啊。是的。然后煮一下饭吃就7、8点钟了，陪儿子玩一下，然后给他冲凉、洗澡、换尿不湿，就整到现在，刚刚哄他睡着哈。我看上个视频啊，里面770多条评论哈，就有700条评论。是问你中国好丈母娘啊，去哪里了的啊？对，没看，因为没看到丈母娘在视频里面。对，就是我老妈哈。因为为什么没看到她？因为你们的中国好丈母娘，包括那个的中国好丈母娘，去打工了。就前面我们怀着儿子的时候，好多兄弟姐妹们说，为什么你不回娘家去坐月子啊？回娘家去坐月子的话，可能，会更好一点啊，因为自己的母亲嘛，就知道你的那些那个嘛，对不对？是的。然后饮食方面可能也会照顾的比较周全一点嘛。如果他当时没有出去上班的话，我可能会回娘家坐月子。是不是啊？当时我也跟你说了这个问题，对不对？但是他执意要出去打工啊，并不是说我想回娘家来坐月子他才去打工的，不是的，因为他真的在家里带2个子女啊，大的子女已经9岁了，对不对？今年9岁了，他带了7、8年，真的他带得很，就是说怎么说呢？就有的时候也会有烦恼吧，他有他的烦恼，他觉得说。出去打工的话，他还不用想那么多事情，因为他那个人真的，就是说太善良啊。因为你们在视频里也可以看得到我老妈啊，她是那种很多愁善感的一个那个人啊。所以说，本来老家嘛，那些鸡毛蒜皮的事情又很多，然后加上带2个子女啊，我妹妹在家嘛，是不是啊？当时就是招在家里嘛，反正就是一堆的一些事情啊，他就真的是带了这些年带孩子带的真的，然后在家里一些事情啊，就有点压得他喘不过气来，所以说他就觉得说，他去打工的话可能会比在家里还更舒服、更开心一点。所以说，但是我也打了电话给老二跟老三通过话哈，我就是坚决不让他去打工，不让他出去上班。然后老二当时怎么说呢？他说，他既然想去打工，你就让他去尝试一下，就当去旅游一样。然后后面我想通了啊，我说他既然这样子想，那就让他去打呗，是不是啊？就当去旅游一样。你看现在，我们其实隔三差五都会跟他视频的，他也会打视频给我们，看看宝宝啊，还有就是说问问我们啊。关心一下我们啊，我们也会时不时的隔三差五的会打电话去问他工作辛不辛苦啊，累不累呀？如果是说，因为他是在那个广东省东莞市的道教哈，道教镇那边，听说是一个那个，听我老妈说是一个那个，就是运动器材的，就是那种做那个狗链子的啊，那种宠物狗。做那种宠物狗的那种链子的，就是拴着的那种链子的那种啊，那种厂里上班，然后又是计件的，你烧一个边多少钱，剪一个那个线头多少钱，几厘钱几分钱这样子去计件算了。我们今天晚上也有打视频给他聊天哈，他看到他在那里跟那些同事他们还相处得很开心啊，真的在家里的话。啥事情都指望着他，真的有的时候他压力是很大的，然后有的时候，反正就有各种的那种烦恼吧，困扰着他，是不是？他就想着说去打工，然后还能赚点生活费这样子。其实我们3姐妹都劝他不要去，我老三也叫他不要去，他说他出去，叫他回来，他不回来，知道吗？然后我跟老二也是坚决说，不让他出去打工。你60多岁的人了，去打什么工啊？他就觉得说，其实好多兄弟姐妹们肯定会想你们3姐妹每个月给他一点生活费不就可以了吗？我们也这么跟他说了，知道吗？
他不要，他说我自己做的，我都踏实一点。他说他自己赚的钱，他花的都踏实一点，开心一点。所以我们也拗不过他，所以就让他去打工了，让他去打工了。这就是为什么没有看到丈母娘的原因啊。其实我们是1万个不愿意他去，真的舍不得他去打工，60多岁的人。但是我老妈。我们看到他哈，每次跟他视频，看到他在视频里跟那些同事啊相处的这么融洽啊，而且又很开心啊，所以我们也挺开心的。最起码他在家里的话是精神上的烦恼，知道吗？他出去打工的话，只是说有的时候啊，剪那些线头啊，就把这个手啊。有的时候剪的手痛，对不对？前几天我们打视频给他，都剪了这个手痛，他包了好几圈。虽然说很辛苦，但是我老妈这个人是很吃苦耐劳的。然后跟同事也相处的挺好的，就有点担心他的身体吃不消。我们我老二也经常打视频给他，老三也经常打视频给他，我也经常打视频给他，关心他。早点下班哟，早点回去冲凉睡觉哦。你也不要那么辛苦哦，啊。宝宝都还没睡啊，宝宝都还没睡。他睡得晚啊。又加10点吧。不要加。要不要起来吃？要起来吃一下奶。要。没什么事就早点下班呗，别计件的又不是计时的，是吧？计时的也有，计件的也有纪律呀。我说计件的就不用改，做多少算多少，不要那么拼命，这个意思。是吧？年纪大了你又不是30、10岁的，夜熬多了还是不好的，对身体不好啊。就是要他说，就是说广东的天气太热了，我们得跟他说，你挺不住就回来，赚那么多钱干嘛，对不对？其实我每次回娘家，我都有给我老妈生活费的，我最起码说，最起码也不要我老妈就是说开支的那么大，对不对？是不是啊？是。然后每次那个也是说，我问我有没有给他生活费啊，要给我老妈生活费啊，我那个因为你一直在家里嘛，你嫁出去了，你现在在娘家里吃是吧？你总得给点那个伙食费给老妈是吧？对呀，所以都有给的，是我给我老妈是不会要，是那个给啊。那个亲自给的，他就不好拒绝。去年我在家里就是养胎的时候啊，吃的挺好的啊，待了好几个月，对不对？是啊。你回来也看得到啊，是不是啊？每次都是天天煲汤给我喝，我老妈，而且每次都是做我喜欢吃的菜。我知道会有很多兄弟姐妹们说，为什么这么大的年龄了还让你老妈出去打工啊？所以我现在说了这些事情也请就是兄弟姐妹们多多理解。既然我老妈说打工开心的话，就让她打工开心嘛，就让她去打工。她觉得打工比在家里过得开心。我们3姐妹也尊重她的意见，所以说家家都有本难念的经。我包括今天我打视频给我老妈也是的，我叫她说，就是吃不消就回来，又不是说家里没得吃的，对不对？你就不种那个土，不种那个菜，也有的你吃的，是不是？一个人能吃多少是吧？对呀，他就觉得说，哎呀，怎么说呢？闲着也是闲着。闲着也是闲着。再一个就是说，不给儿女增加负担，这个意思。对呀，就是说。现在年轻一点，来干一点是一点。是啊。我们是不喜欢他出去干活的是吧？对呀，
然后他就想着说，哎，自己还能做得动，能做一点就是做一点，就是一点，能做一点是一点，不要什么都说靠儿女。加上我们也有自己的家庭，是不是？老二也有自己的家庭，老三也是，所以他也不愿意去给我们增加负担，他是这样子想的。其实对我们来说，他这不是给我们增加负担，对不对？有的时候给我们带孩子什么的，其实还是帮助我们，知道吗？还挺好的，是吧？对呀，但是他就觉得说，不愿意给我们添麻烦。就还有一个就是为什么说上次，去就是回那个江西呀。所以说为什么说上次啊，就是我们家宝宝满月宴啊，其实他是从东莞那里请假，请了1个星期假回来的，就是回湖南来过那个端午节嘛。过了端午节，然后就请了1个星期，应该都是差不多的，因为过端午节后几天就我们摆那个满月宴嘛，对不对？他请了1个星期的假，然后回来过端午节。想的，因为我们定好了时间嘛，6月13号的那个宝宝满月宴嘛，所以说他就，回来后面回来2天嘛，回来2天时间，匆匆忙忙，回来2天时间，然后就去了我们的那个江西啊。去江西了。所以去到江西，他当天就说要走，我就很难过，你们都看得到是不是？我很舍不得。他就是当天就说要走，我说难得来一次江西，对不对？而且他请假也请了，也有几天时间，我就想着说他可以在江西再住1-2晚。再多住个1-2晚，是不是？不要说那么急着走，你要知道远嫁的女儿，对于一个，你要知道，对于一个远嫁的女儿来说，有娘家人过来，你肯定是希望她多住个几晚上，对不对？多住几天，因为他们好不容易去一趟，是不是？离得那么远，又不可能说每年都去，也不可能说隔三差五就去的，是不是？也有几个小时路程，是不是？所以说他当天要走，就很伤心难过，知道吗？后面我老妈看到我这么伤心难过，她就多留了1天，你知道吗？她第2天她还是想着要走，是不是？一大早就叫我们买票，她说：“哎呦，我在家里，我在你这里帮不上什么忙，你就让我抱个孩子。”她说都不是帮忙，她说因为帮了忙嘛，办了那个宝宝宴之后嘛。那些过往瓢盆要还给别人，还有那些酒水啊都要退，还要打扫那些房间，洗洗刷刷那些，还要去结账算账那些，他就一大堆的事情。然后公公婆婆有2个子女在家里，所以说就忙不开，知道吗？就让他抱一下孩子，然后他就真的执意要走。我们当天就因为上午订不到当天的票，对不对？没票啊，后面我们就订了，下午给他，就订了是第2天的早上9点10分还是多少点？然后我们6点多钟就起来的嘛，5点多钟还是6点钟就起来了，因为到新余北站要1个半小时。因为回到乡下，我妈妈就是说，回来她很多事情，所以说她待不了，她在家里，她在我那个江西，好多老铁们说。哎呀，看到你老妈不开心，你讲，他说怎么样的？其实他就是想的太多事情了。他人是在江西，但是他的心里早就已经到了湖南汝城了，知道吗？因为他想着他才请了几天时间假，他还想着家里这个红薯又没有那会儿红薯苗长了，他又没有插那个红薯下去。他还想着家里的大大小小的事情啊，要把那个土翻了，然后把那个红薯种下去呀，还有七七八八的一些事情啊，他要去处理，你知道吗？他是这样子想的，他还想有多几天时间回到这个湖南来做一些农活，他是这样子想的，知道吗？所以在那个江西，他那2天待的是如坐针毡，所以说他真的是没有1天清闲的。我老妈真的就是操劳了一辈子，苦了一辈子，
累了一辈子，真的，什么事情都是为了儿女。现在的话，兄弟姐妹们终于知道丈母娘去哪里了吧？她真的去打工了。